那初恋脸真是太招人喜欢了。90后的老阿姨表示不服，今天教大家画一个超显嫩的初恋元气妆。妆前乳用来隐藏毛孔，选一款和肤色最接近的水润遮瑕，遮黑眼圈和嘴角。美妆蛋把边缘过渡，气色一下就会好很多。用喷了定妆喷雾的美妆蛋均匀的铺开粉底液，一个超自然的无瑕底妆就完成喽。用棕色的眼线笔顺着眉毛的生长方向一根一根的画出来，拿侧影刷把眉头和鼻梁衔接一下，这样画出来的眉毛宛如天生。浅咖色眼影晕染眼窝，浅红棕晕染眼头眼尾，深一点的棕色晕染下眼睑，把眼睛眯起来，用小刷子画雾残底部，浅色提亮，最后记得用刷子把边缘过渡均匀，眼线笔填充上眼线和瞳孔的正下方，这样就能画出无辜的圆眼睛啦。腮红选一个自然又有杀伤力的珊瑚色，涂一个不灵不灵的唇蜜在嘴巴内侧，要用手指晕染哦，这样一个任何人都无法抗拒的无辜初恋妆就画好啦。赶快收藏学习下去做它的白夜光吧。马上就要毕业啦，所以今天教大家一个减龄的学院伪素颜妆。妆前乳要顺着毛孔涂，遮瑕遮黑眼圈底部这条线，点涂在痘痘上，用遮瑕刷扫开边缘。遮完瑕后，整体的肤色已经比较均匀，所以再拍一层气垫，让底妆很通透。哑光高光在泪沟和额头处进行提亮，也能小小的定妆，这样瞬间就有少女感的饱满。棕色眉笔填充眉毛，眼影刷晕染开，再一根一根的填充周边毛发。选一个咖啡色眼影，浅咖色眼窝打底后带到鼻影，深咖色上下眼尾加深，别忘了提亮卧蚕哦。夹下睫毛后，眼线液笔斜着点在睫毛空隙，腮红点在苹果肌中间向周围排开，豆沙色口红打底叠加一支透明唇釉，配上一条小裙子，一个减龄的学院少女妆就完成啦，也超适合去拍证件照哦。快要开学啦，今天教大家一个你亲妈都看不出来你化妆，但是平时超显气色的素颜心机妆。先用妆前乳隐藏毛孔，遮瑕遮脸上的痘痘和斑点，选比肤色白一点的粉底液，点在我画出来的这些位置，因为侧影再怎么画都会有妆感，所以干脆面部提亮来打造五官立体感。记得把边缘过渡一下，如果眉毛比较多，拿睫毛打底把眉毛刷一下就可以。如果像我一样眉毛比较少，需要用眼线笔一根一个把眉毛画出来，选个浅大地色眼窝打底，稍微深一点的暖棕色晕染眼尾下眼睑卧蚕底部，不带珠光的亮色晕染眼皮中央和卧蚕，眼线膏笔填充的眼线再用棉棒晕染，腮红可以用土豆泥质地的，这样上色不会太明显。最后选一个和你唇色最相近的口红，点涂在嘴唇内侧，用手指把它晕开，一个超自然的素颜学生心机妆就完成啦。想伪素颜去见男友也没有问题哦。最后祝大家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